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冰箱放了水果，本来水果昨天还好好的，第二天准备吃时就突然坏了。原来这几种水果不能放冰箱的，低温储存坏得更快。这些水果买回家之后，到底该怎么储存呢？小红今年23岁了，去年刚和丈夫一起买了新房，走上了房奴之路。小红和丈夫从农村到大城市拼搏，就想为以后生活能更上一层楼，所以一股气贷款买了房子。两人的生活质量大不如前的，小红为了能快点结束房贷的日子，生活更是处处节省成本，没想到一节省反而出了大问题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23岁女子贪吃检查竟是胃癌。天气渐热，即便是下雨，天气闷热不堪，小红这阵子食欲不振，时不时的胃疼，以为是天气热了，又贪吃冷饮的原因也没怎么管，没想到这天突然痉挛痛，又上吐下泻，将近40度的天气头冒冷汗，脸色煞白，浑身酸痛。丈夫也赶忙将她送去医院，做了一系列检查后，医生看着检查报告，说这是初级胃癌。小红大声哭了，生活才刚开始，贷款还没还上，怎么就得了胃癌了？医生安慰说，这好发现的及时的，目前只是药物治疗就可以了。胃癌的病因是，如果没有家族史，大概率是在不好的日常生活习惯造成的种种问题。医生细细询问得知，小红为了节约生活成本，经常舍不得扔剩饭剩菜，哪怕是因为朋友请客，在饭店上的菜也舍不得扔，放到冰箱保存2天，有时候放个5天还要继续吃。不只是剩饭剩菜，小红吃了一半吃不完的水果、饮料都会放进冰箱保存。医生说什么食物都放冰箱保存，放个5天食物早就坏了，天还那么热，怎么可能保存呢？得胃癌的原因不就找到了吗？小红很是惊讶，食物放冰箱保存还能让我得胃癌，这是什么道理？医生缓缓说，食物放冰箱保存不会得胃癌，而是你高估了冰箱储存能力，也不是每样食物都适合放到冰箱保存的。其实很多人都像医生说的一样，真的高估冰箱的储存功能了，尤其是老人勤俭惯了，饭菜瓜果就直接扔冰箱放着，有的时候保鲜膜都不带，就放着好几天的，食物变质了变味了也舍不得扔，这样的食物不仅营养全无，成为了微生物的繁殖地，有害细菌的过度繁殖，不仅会引起食物变质、营养流失，更重要是长期会威胁人们的身体健康。有些人可能会说，食物重新高温加热不就好了？这样的想法还是太天真。大部分微生物生活的温度是在4摄氏度至60摄氏度以上，冰箱冷鲜层温度还不容易达到4摄氏度以下，只能用来延缓微生物的繁殖活动，并不能对进行消灭和阻断。导致食物变质的微生物之所以有害，是因为细菌在啃食食物进行生命繁殖，同时还会进行代谢活动，产生有毒物质。通俗点讲，就是细菌吃饱了你的食物，还得再排泄一个生命循环活动。高温加热的确可以灭菌类，但是细菌的尸体和有害物质都还在，比如肉毒杆菌分泌的肉毒素，毒性强大，曾有人中此招。这样的情况下还要进行吞食，对身体造成极大的潜在风险。
大家可能不知道，平时吃的食物常放冰箱，也有可能致癌的。这3种食物放冰箱放久了，全是致癌物。一、芒果。芒果是典型的热带水果，最佳储存温度是10至13摄氏度之间，在不高于25度的室温下，可以很好的保鲜的。在冰箱的冷藏室中储存一段时间后，就会受到低温的冷藏作用，表皮常出黑，发生变质、腐烂等情况。猕猴桃。猕猴桃在常温下就能很好的储存保鲜，如果放入冰箱中冷藏，表皮会迅速的颜色变深，果肉也会变质的。外皮看不出来损伤的，但开会发现里面的果肉会变得软烂，色泽变深褐色。香蕉。香蕉同样是热带水果，不适合在低温下保存，室内常温香蕉可以正常保存1个星期左右，但放入冰箱后会很快变黑的，长出斑点，甜度也会下降。冰箱里存储一段时间，香蕉味道变得难吃。木瓜也不可以放在冰箱中冷鲜保存。木瓜是典型的热带水果，存储的过程中还不能碰到水，冰箱中湿度过高会很快让木瓜长出黑斑，冻伤果肉，引起腐烂。正确的做法是只包住木瓜，放置在阴凉处。橙子。橙子不适合放入冰箱中，橙子表皮的油脂有苦涩的味道，正常温度下，橙子保持新鲜作用，油脂是往外挥发的，低温会导致这些油脂渗入到果肉中，导致橙子甜度下降的，味道苦。西瓜。一名36岁的女子因腹痛、腹泻等胃肠道症状前来就医，接着出现了急性感染症状。医生问道，女子称自己吃了1块冷冻西瓜。女子吃的西瓜放在冰箱1晚上了，吃了1块后出现反复腹痛、腹胀、腹泻，还出现反复发热。经检查体内反应，蛋白和降钙素原都有明显升高，医生诊断为脓毒血症。医生告诉记者，冰箱里放的东西太多了，细菌均会在冰箱里面繁殖。西瓜切开后有了保鲜膜，但也很容易感染和滋生细菌。医生提醒，冷冻时间过长的西瓜不能吃。在吃冷冻西瓜时候，表面接触保鲜膜的那一层西瓜最好切掉不要吃。从新鲜的角度讲，推荐买小一点的瓜，直接就吃完。网传有实验证明，盖上保鲜膜，冷藏的西瓜含菌量更高，就传出了保鲜膜会滋生细菌的谣言。西瓜在包上保鲜膜后，成了一个相对密闭的空间，又富含糖和水分，更适宜细菌生长，所以盖上保鲜膜后更容易细菌。但是这些细菌并不一定都是致病菌，如果不包保鲜膜放，也有可能导致冰箱中食物串味等问题。所以并不是说不盖保鲜膜就一定是好的。吃剩下的西瓜最好还是包保鲜膜再保存，保存时间只要不太长，都是可以安全食用的。在拿出来吃的时候，也可以将表面1厘米的果肉去除再吃。如果室温过高，在30度左右，且比较干燥，家里的水果是都需要放到冰箱中的，否则也会很快失去水分或者腐烂，影响食用。没有成熟的水果也不能放入冰箱，有些水果买回来还需要催熟。青香蕉、猕猴桃、番茄、柿子这些水果放入冰箱就不会继续被催熟，冻了一段时间之后，重新拿出来也不会变熟了，白白浪费掉。有些水果买回来就要放冰箱，草莓、荔枝、葡萄、山竹、樱桃等这些水果比较娇嫩，常温下变质得很快，越早放入冰箱越好。风干制品像茶叶、
咖啡豆之类的干制品放入冰箱，如果密封不严，会使冰箱中的味道和潮气进入食品当中，既影响风味又容易生霉。像干香菇、红枣、枸杞、人参、党参、鹿茸等有药用功能的干制食材，也不适宜放入冰箱冷藏，时间一长既容易受潮破坏药性，又容易受到多种细菌的侵蚀，发霉发烂。那么正确的保存方式应该是准备密闭干燥容器，将这些风干制品放入盖好盖子，搁置于阴凉通风处保存，还需要在天气晴朗的太阳下进行晾晒，这样就可以进行长期保存，不容易变质。粮食类，玉米馍、馒头、面包，它们本身制作出来就含有比较高的水分，属于湿制品，在冰箱里放久了，容易发霉的，产生大量致癌物，比如黄曲霉素。肉眼很难看出来，黄曲霉素具有严重肝毒性，严重的会导致肝癌。正确的保存方法，用保鲜膜将它们按照分量分别包好，如果能挤出里面多余的空气更好，是为了让馒头处于一个真空状态，防止在保鲜膜中水蒸气出现后会影响保存的效果。剩菜剩饭是人们最常见的放入冰箱保存的食物，尤其是这几类食物，人们最容易疏忽。生鲜，比如说虾蟹、贝类等生鲜，本身就携带大量的细菌，加上冰箱的温度不够低，也无法将全部的细菌消灭。长时间将生鲜放在冰箱里，再拿出来高温烹制，不仅会破坏营养成分，还会有幽门螺杆菌感染的风险。鸡蛋，煮熟的鸡蛋含有丰富的营养，也很容易受到外界的感染。滋生细菌经过冰箱的低温后，又进行高温回热，这样的温度变化也容易导致变质。如果超过24小时，鸡蛋之中会产生比较多的亚硝酸盐，摄入人体会危及人体的身体健康，是一种很强的致癌物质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溏心蛋本来就没有熟透的鸡蛋，如果没有及时吃掉，储存在冰箱中，没有经过高度灭活的微生物，很容易在蛋白质丰富的营养，对人体健康非常特别不利。鸡蛋煮熟后要趁热吃，最好不要隔夜，不要说放入冰箱储存。豆制品也是含钙的，蛋白质比较丰富的食物，水分含量多，就是微生物培养基地没有及时吃完微生物，会把蛋白质分解转化为亚硝酸盐。特别是新鲜现榨豆浆，最为新鲜的营养丰富的蛋白质，对于细菌来说就是繁殖生命活动的天堂。常温最好还是能在3个小时内喝完，就算放入冷藏室，也不是超过6小时容易变质、发酸发臭。不管是什么食物，都不宜放入冰箱保存太久的，注意食物的保质期、保存期，高温低温。高温这样的一个温度突变，不仅影响食物口感，也会容易滋生细菌，会产生有害物质，导致人体健康受损。首先生熟分开，最好能用保鲜膜或者保鲜袋封好，这样不仅减少串味儿，能减少细菌的交叉感染。要定期清理冰箱的食物，放在冰箱里常保存，又拿出来食物，否则会对健康造成不利影响。在夏天水果很难存放的，下面给大家分享夏季水果保鲜的方法。一买时令水果，当季的水果多半新鲜品质佳，价钱又便宜，不需花很多钱买。不是时令的水果不但价钱高，极有可能施加了大量农药化肥，才能提前上市，尽量少买这一类水果。2、买外形完好的水果，
无论何种水果果实饱满大小适中，外形完好的水果，无碰伤病斑等都是基本的选择。果实拿上手沉甸甸，通常表示水分含量多，吃起来香甜多汁，拿起来轻轻的，可能已经储放一段时间，里面的养分及水分丢失大半。3、观察颜色闻味道，观色闻味道也不能少的。成熟的水果多半散发浓郁果香，而色泽亮丽，特别是芒果、菠萝、木瓜、苹果、香瓜、水蜜桃等，才是好品质的水果。保证和其他特别的选择法一样，如葡萄、全果、粉果的未脱落者，颜色深的通常也比较甜。4、听声音辨好坏，某些水果需要先弹指辨声的功夫，像是拿起西瓜拍一拍，如果声响清脆，表示熟度正刚好，水分也充足的。西瓜是切开来辨别果皮薄厚的，果肉鲜红，没有裂开的，不至于熟过头。选菠萝，用手指弹一弹回声，厚重才为好的菠萝。5、放在通风阴凉处保存，买来的水果正熟，1天到2天内会吃掉，只要放在通风不受日照的阴凉处就可以。也可以放到竹篮果盘里，自然清新的果香味，家里添几分迷人的果蔬香味，特别的好闻。6、放在冰箱冷藏室，有些人习惯把买来的水果全部放冰箱冷藏，特别在炎炎城下，担心水果几天熟透，冰过的水果口感特别冰凉香甜。一般来说，适合水果的保存温度低于摄氏7度至13度，有些水果需要更低的温度，例如苹果、葡萄、桃子、栗子、柿子，冰箱冷藏室对它们是不错的选择。存放地方要入冰箱冷藏的水果，可先不清洗的，要以塑料袋或纸袋装好，防止果实的水分蒸发掉。可在塑料袋扎几个小孔，保持透气，以免水汽积聚，造成水果腐坏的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击订阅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人生不容易，人生除了健康都是浮云，拥有健康才是活着的源泉，更是人生的不动产，幸福开心的最大资本。